好，那今天我们新增的中重症个案有575位，那其中384位是中症，那重症的话是191位。那现在目前的轻症无症状的比例大概还是99.67%。死亡的个案的部分，有211位，当中有197位是有慢性病史，有137位没有打满3剂的疫苗，其中83人没有接种任何1剂的疫苗。那年龄超过80岁的长者有126位，其中有1位是这个年纪比较轻的10到19岁的这个个案，等一下口头会补充。我们的这个死亡的个案当中，年龄层还是从90多岁到今天最年轻的是10多岁，这10多岁的这一位是一位这个17岁的男性，那本身是有慢性的神经系统等相关的一些慢性疾病，那他曾经有接种过2剂的疫苗，那最近一次是在5月的时候接种第2剂的疫苗，那这次是在5月30号的时候呢，开始有咳嗽痰多、呼吸困难、嗜睡、意识不清等等这些症状，那送到急诊这边呢，发现有血氧跟血压都偏低，那经过检测 PCR 是阳性确诊新冠病毒感染，那因为他有这个氧气浓度偏低、呼吸困难的一个状况，所以就在急诊这边插管来使用呼吸器，并且也收住到医院的加护病房去。那经过一些检查，有确认说是有肺炎跟这个呼吸窘迫的一个状况，那所以住加护病房来使用像是免疫球蛋白、类固醇以及瑞德西韦等这些药物。那不过就是因为在这个整个住加护病房的治疗过程当中，还是不幸发生了这个败血性休克以及多重器官的损伤，所以不幸在6月1号就过世了。那这个是我们在这个青少年，就是13到18岁这个年龄层，目前呢，第2例的死亡。我们先前有1例跟大家公布过的是15岁，这个有心肌炎，然后在这个解隔之后出现的这个很急性的这个心肌炎的症状，不幸过世。那这个肺炎的这一位并败血性休克这位是第2例的这个青少年死亡的个案。目前青少年的重症累积数是有4位。其中1位是心肌炎，然后3位是肺炎。